今天晚上就在这里将就一晚吧。什么情况？该不会真的遇上老朋友了吧？没事没事，村里的老人说过，如果遇到老朋友，身上都会起奇痒无比的小疹子。我现在好得很呢。谁呀？我也是这里的老朋友。你们不要来找我！这还是我家老宅吗？几年不住，怎么变得如此阴森？今天晚上就在这里将就一晚吧。什么情况？该不会真的遇上老朋友了吧？没事没事，村里的老人说过，如果遇到老朋友，身上都会起奇痒无比的小疹子。我现在好得很呢。谁呀？我也是这里的老朋友。你们不要来找我！平时张牙舞爪的，怎么一点风吹草动吓成这样？谁吓了？我跟你说，这可是我们余家的老宅。走，带你进去参观参观。你这个地方啊，倒真值得参观参观。我说庄教授，都说事不过三，我们这一而再再而三的巧遇，说不是跟踪都没有人相信吧？跟踪也得讲究个先来后到吧？哎，既然你来都来了，不如陪我回家见趟爸妈吧。你爸妈我已经见过了。你怎么知道那是我爸妈？不凑巧，
听到了他女儿的电话。我听说，村子里多年没人住的房子，容易什么？容易长爬山虎。你吓死我了你！爬山虎招蚊虫，对墙体也有损伤。哦，原来那个声音是墙体脱落的声音啊！我今天穿了一天的玩偶服，所以才会有这。张教授，你突然间这么关心我，我都有点不习惯了呢。你的自作多情，我倒是习惯了。真的吗？英俊潇洒、博古通今的庄大神，既然本尊都已经到了现场，哪有不陪人家回家演一场的道理吗？本尊也可以另有其人。啊！虽然我总是麻烦你，但你帮我这一波也不亏的呀。你想呀，回家之后你说你是我的男朋友，我爸妈肯定就给你免了房费呀。我还没有穷到要卖身的地步。干嘛要说卖身这么难听？你帮我，我帮你，24字核心价值观，这属于友善。友善的前面应该是诚信吧？倒也不至于上升到这个高度吧。这也是善意的谎言。不对，这也不全都是谎言。至少我这颗爱你的心可是24K 纯金打造，绝不掺假，真真切切的哟。妈呀，我也太做作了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好痒啊！哎呀，我找一下药膏啊。药膏啊！哎，庄教授，你那里有没有药膏啊？什么人啊，真是指望不上。